BMW 136 318 尾灯排气管，以及阿玛排气阀门的搭配，但我们是使用这个单进双出89度胎的尾试管，搭配60口径的阿玛阀门，这是切下来的原厂消音器。另外看到前车同时也改装上 SPR 的铝合金前上拉，现在都整个已经安装完毕，以及后筒、后行李箱的后上拉杆。好，开阀门。